萝卜必点，我跟你说，这真的必点，好甜哦！我比较喜欢吃这个哎，我觉得基隆人的馄饨都好好吃哦。当然，看到彩色舞就知道我们在哪里了，对吧？基隆。这一集啊，我们要探索和平岛的人气小吃，第一家名字就超特别，吉古拉。然后这条是正滨路，我们就沿着彩色路这条走下去就会找到喽。走吧。在正式进到和平岛之前，正滨渔港有个基隆特产，必须先拜访。而且这样的美景也值得暂停。碧绿的港湾停着小船，倒映着五颜六色的彩绘屋，真有点威尼斯的气氛。但我们要去寻找的美食，可是日本人留下的美味。老板，我要一只吉古拉。好，一只20块哦。好，谢谢。好热哦，我们先往前面一点。这个就是吉古拉本人，猜到是什么了吗？竹轮，就是日本的竹轮发音啊，是奇库啊，所以就是变成到基隆这边就变吉古拉了。然后那个一个一个啊，它里面原料都是鲨鱼的白肉，因为之前基隆这边鲨鱼捕捞量很大，然后为了不浪费这些白肉呢，就做成各种鱼浆制品，所以基隆的什么天妇罗啊，然后欧蕾啊都很有名。然后像吉古拉就是特别的，就是我吃过竹轮，可是我从来没有看过它是怎么做出来的，好酷哦！老板专注的眼神望着火红的炭火炉上一根根铁管上的吉古拉，耐着高温却全副武装，雪白的鱼浆慢慢的烙印上均匀的焦糖色，香气也溢满整个空间。谢谢。你知道，我觉得在这边看老板手工这样一根一根烤出来，已经觉得很厉害了。可是其实那后面是一整个工厂哦，就是包括搅鱼浆。老板娘就是她要控制那个竹轮的厚薄度，真的超厉害的，好值得现场看哦。但我们现在先去找个地方吃好了，走吧。各位观众，海景第一排吃海鲜吉拿棒。这是我在网络上看到，我觉得最适合来形容吉古拉的讲法，因为我觉得整个基隆啊就很像一个可以拍电影的地方，然后配吉拿棒，是不是就刚刚好？而且就是在店的前面，你还可以看现烤的过程，然后旁边就是彩色屋，当然来吃看看吧，好香哦！我觉得比我想象中好吃很多哎，就它外面呢、是现烤那种炭的焦香，还有那种脆口的感觉。可是它里面保有那种鱼浆制品 Q 弹的口感，很好吃哎！而且我在来基隆之前，其实我以为竹轮只能放在关东煮里面，但是发现他们用法其实很多，就是炒高丽菜呀、或是火锅里面，然后就是你用气炸锅也可以。就是没想到竹轮在基隆有这么多的发展，很强。可以，我可以考虑把它加入我本人的菜单里面。手工的老滋味，越嚼越有味。提醒要来尝鲜的各位，因为营业时间不固定，要先打电话以免扑空哦。前往下一站。噔噔，在下一家小吃之前呢，先带大家来另一个打卡景点。如果说刚对面的彩色屋是风光明媚的基隆的话，这个就是基隆的另一面了，很有个性，有没有？它其实是一个废弃的造船厂啦，然后美国队长也来这边拍过广告哦。然后很多人会进去里面取景，就是做一些工业风很率性的照片。但是呢，它现在里面已经因为有点危险啦，所以现在是暂时不能进去。它其实也差点被拆掉，但是基隆人呢就把它保存下来，成为这边的一个文化资产。有没有很赞？可以看到基隆的历史跟过去。然后这一条啊就是和平桥，那我们走过这边以后就会到和平岛了，去下一家和平岛小吃吧，走。吃米苔目，就是米苔目是台湾农村很常见的一个美食嘛。但是和平岛这间啊，就在市场口，虽然不太起眼的摊子，可是超多人推荐，就是一定要来吃看看。老板，哎，米苔目，好，然后没有啦。老板，
就是听到我们要来，就是直接一定要让我们吃看看和平岛米苔目有多厉害这样子。好了，对对，这个吉古拉听说是那个彩虹那边的。吉古拉是基隆的名产。这个一定要点，我们来吃看看这个汤。好，萝卜油豆腐。好，好，老板，那我坐前面，麻烦你。不会不会。好，来准备等着吃吧。这一摊就在平一路菜市场的出入口，因为口味好、价格实惠，深受当地人喜爱。滚烫的大骨汤头加入 Q 弹的米苔目里，撒上芹菜跟油葱，就是一碗暖心暖胃的汤米苔目。米苔目好 Q， 会逃跑。那汤好好喝哦。其实它就是那个很简单的大骨汤的味道，然后加一点油葱酥跟芹菜。这个如果在我家巷口，我应该会天天来吃哎。然后它的那个米苔目，我觉得也很厉害，就是一般做成热的啊，它会稍微比较软一点点，可是它很像那种，你知道它 Q 度有点像那种饮料店里面会加那个粉条，就是很弹牙的那种感觉。然后这个是就来基隆很多人会吃它的ben喜汤。来试看看这个ben喜汤，你知道基隆的馄饨汤很有名，然后我一直没有吃过，今天终于在米苔目店竟然吃到了ben喜汤，然后这个里面的鲜味好香甜哦，就是那个新鲜猪肉的味道，好，然后我要来换这个等很久的小菜了。我先吃看看原味的，煮在汤里面的吉古拉是什么味道？口感变得很不一样哎。我们刚刚吃的是那个现烤脆脆的口感嘛，可是它现在就纯粹是那个弹牙的 Q 劲，但是它外面那个烤过的香气又还存在。然后这个是他们的蘸酱，酱也很不错。然后我刚刚有问老板啊。因为我觉得很特别，一般这种叫小菜蘸酱是直接这样挤在上面嘛。如果他说，为什么会分开装？你们都这样做吗？他说没有，因为这个萝卜啊，因为我们刚刚点萝卜会出水，然后有些客人就不喜欢它混在一起吃，真的是非常客制化。然后因为我们坐在这边，后面就一直有人在点餐，真的是小店的人情味就在这边可以看见，就觉得来这边的感觉好像就是跟老板很有交情，然后就是吃到很熟悉，然后来到这里就很安心那种感觉。我好喜欢这种小店哦。萝卜，萝卜很用心呢。萝卜必点，我跟你说，这真的必点。好甜哦，就是他把那个吉古拉煮过以后，那个鲜甜味啊，全部在汤里面都吸到里面去了。这萝卜真的超好吃的，而且它煮的好嫩，每一块都好嫩。它蘸酱可以把那个辣味跟咸味，又跟它萝卜里面汤的甜味又带出来，我觉得当时就好好吃哦。这个萝卜很厉害，来吃米苔目一定要点。我觉得我很享受坐在这边吃这面的时间呢，就是它不是那种大餐很豪华的那种，但是如果它开在我家楼下，我不知道今天要吃什么呢，我可能就会下来点，然后跟老板聊个天这样子，就是这种小吃店才有的人情味，就我觉得是最棒的。靠山吃山呢，靠海就吃海啦。那和平岛这边因为植物种植面积不多，所以他们就有了海上的蔬菜，就是会吃一些海藻类。他们这边有个很特别叫青苔水饺，我们来吃看看。青苔大餐，听起来有点吓人，对不对？但是看起来很好吃，而且它的青苔都藏在我觉得好巧妙的地方哦。像这个啊，里面是长虎苔，藏在水饺里面。好，先试看看，有点期待，不知道吃起来是什么味道。那我觉得它真的加的很巧妙。它那个猪肉水饺本身调味就不错了嘛，但是它因为加了那个青苔的关系，
所以它有一个那个海的鲜味在里面。可是通常这种青苔海苔类的东西，就是会有一点点那个腥味。但是蓝妈妈跟我说，她的秘方就是会加那个豆腐乳，所以去调和那个味道。我觉得这个不用沾酱就蛮好吃的而且你看好实在哦，超级多，就好吃的水饺。咚咚，来吃看看，这个是石纯馄饨汤，来先喝口汤的重点。真的很厉害因为他刚过来的时候，我就觉得这个汤怎么这么鲜，就问蓝妈妈，她说这个是石纯的味道，因为石纯啊，她说我上次那边很拌一定不好吃，因为它要经过那个，就是有点像茶叶哦，就是你要拿去晒干了以后，然后再去低温给它烘烤，大概50度，这样子以后出来的石纯煮出那个汤才会有那个鲜味，所以那个迷人的味道是石纯的味道那我现在要再来挑战一次石纯。我还是不喜欢，可是我觉得比上次好很多了。上次我在那个海边直接吃的时候，很像在咬塑胶，可是它这个的话，我觉得就真的很像茶叶，就是会有那种不是会有煮那种茶叶鸡汤嘛，里面的那个叶子，如果你拿来吃也是那个味道。但我觉得拿来煮汤就很聪明，就是如果它不是口感那么讨喜的食物的话，就是你拿来用汤可以有它的养分，然后又把它鲜味带出来，其实是蛮聪明的利用方法而且这个汤真的好鲜哦。至于这一颗颗饱满的馄饨，蓝妈妈很可爱的说，她偷懒，跟水饺的馅料用一样的，所以都可以尝到独家的长虎台内馅。就是看大家喜欢哪一种面食的口感，自己挑啦。我比较喜欢吃这个我觉得基隆人的馄饨都好好吃哦。我个人推这碗，一次尝到2种青苔。青苔水饺就是将和平岛盛产的海藻做成水饺内馅，为了增添味道，并且去除海藻的腥味，加入豆腐乳就是秘诀。包成一颗颗饱满的水饺下锅煮熟，一口咬下，海味丰富，超 juicy。还可以再加点当地现捞的清烫小卷，也是鲜味满点。等等还有这一整盘鲜烫小卷，这样只要150块耶，是不是一定要点一下？我觉得好好喝。好弹牙哦，而且好新鲜。海边就是要点海鲜，点下去就对了。好，来海藻甜点，咚咚，这个石花冻，我们刚刚都是吃绿藻嘛，这个是红枣，都是冬瓜口味的。然后这个是蓝妈妈说大杯，因为基隆夏天真的很热，然后石花冻是一个比较就是消暑的甜点，然后做成饮品，真的很用心，就连这个糖水都还是要自己熬的，那种黑糖加2砂自己炒的，水饺自己包，石花菜自己煮，饮料自己调，有没有？只是小卷没有自己补而已啦。反正就是觉得很健康，然后很在地的滋味。我们今天介绍这几家店都是走路就可以到的距离，而且我觉得和平岛很适合散步就是可以慢慢感受到这个地方很悠闲的那种海岛风情。毕竟我们现在是在离岛，所以我们只是过一个桥而已。那接下来过了这个转角以后呢，等着我们的是肉包店。看到了那里，老板，我要卖包子。好，你要什么包子？葱肉、鲜肉跟红豆，各一个吗？各一个。好，看一下。看起来好好吃哦，白白胖胖的。这个没有分有芝麻跟没芝麻。对，那个是做记号，有芝麻的话是鲜肉包，没有芝麻的话是葱肉包。好。然后长得不一样，叶子形状的是红豆。好酷哦！一般人卖肉包就算了，你还要肉包分葱肉。因为有些小朋友不敢吃葱，所以我就把它肉馅分开来。好。这个是葱肉包。好，葱肉。没有芝麻的。对。好，我现在来吃一下，因为这边没有内用，我们边边吃。嘿嘿嘿嘿嘿。来，先吃这个。好香哦！好香哦，这样子拿就已经闻到那个包子面粉的香气了。那我先吃这个，
这都没有芝麻的，是葱肉的，因为我觉得这个应该是老板最招牌的口味，先吃看看。好吃！你知道我真心佩服因为我是肉包控，我觉得那个肉包的内馅还有表皮呢，是很重要的一个比例，就是你的表皮必须要刚刚好的吸附你的肉包的酱汁，而且它不能抡体。你看它这个肉包啊，它不是那种酱油的酱色上去的，但是它的味道非常的赞，就是它底味你可以吃到那个肉的鲜味，然后还有它主要的调味，其实就是那个盐跟葱的鲜香味，还有它的那个胡椒。再来，有芝麻的鲜肉包，我觉得鲜肉包比较好吃，这个好合我的胃口哦。然后这个你看，就是噔噔，就是我最爱吃的皮的部分，有沾到鲜肉的酱油的味道。它的这个肉都是肉包，可是这两款差异超大，完全是值得分开两个牌子卖的。而且它的这个，因为主要的里面内容的料是猪肉，然后它的那个肉的口感更扎实、更弹牙。我个人推鲜肉，鲜肉好吃。好，红豆口味，长得很可爱。哇！它红豆内馅好多哦，我觉得它这个红豆馅很厉害，就是它已经到那种和果子的程度，就是非常绵、非常细，然后重点是它的皮超 Q， 很有劲道。老板，是我必须要问你，你的包子这么好吃，是不是因为这边是果树馆，你有进到？有那么一点点关系。真的假的？真的吗？都是要用心呐，用心去做每一件事情这样子。对。所以你没有学过，是自学的？对，算是自学。啊，可是就算这么好吃的包子，敢在这里开店也是很勇敢的啊。为什么会想要在和平岛开店？可能我也是在地人嘛，因为我从小到大就是在这边长大，然后因为我熟悉周边的邻居都认识嘛，那认识的话，因为我们这人情味比较浓厚，邻居只要认同你的话，就会帮你。对，来高官这样子，然后帮你分享给大家。原来如此，因为我们就是当初要来和平岛拍的时候，就想说，应该要拍点海鲜啊，或是特别的。但是就有人一直推荐我们说，这家包子很好吃，你一定要来。就是因为推荐我们是从基隆、从本岛来离岛买包子的。不敢当啦，就是坚持啊，然后一直用比较好的食材，然后来维持这样的品质。对啊，我觉得好东西真的是不怕孤单，因为虽然在这个小巷子里面，但是我觉得吃到现在每一家老板啊，都是对自己的食物是很用心、很坚持的。那其实做这个行业真的是不容易，但是让小小一个包子可以吃到这满满用心，真的是佩服啊！谢谢。大家可以来吃有功夫劲道的包子。希望更多的游客能够有空来基隆玩，对啊，到我们和平岛走走这样子。来和平岛，我觉得和平岛好玩，东西又好吃。好了，我还要去下一家。好，就是继续加油。不送喽，不送了，再见，拜拜。往回到和平桥的路上，这栋充满历史感的红砖屋是经过许多人的努力，才终于把80年的老房子整理成现在又复古又怀旧的文青冰店。这个红砖屋啊，已经有80年历史了，是去年在岛上新开的冰店，是老屋翻修的，真的很有味道哦，因为它里面卖的是阿嬷的古早味刨冰。这一碗是我的米德3剑客，很酷吧？是老板推荐的古早味。这个上面是米德粉，然后和平岛的味道，石花冻，还有珍珠，好香哦！好久没有吃米德了。好好吃哦！你知道这种米德啊，我们小时候吃都是直接泡水，然后拉这样吃，咯咯的这样。和平岛这边吃法很特别，就是会用石花冻跟剉冰，下面是这个黑糖剉冰，有没有？就是直接撒在上面吃，我觉得这样很好吃哎。
花生控一定要点这碗超级花生牛乳冰。剉冰淋上松软的蜜花生、黑糖水，一点炼乳与满满的花生糖粉，一端上桌就闻到浓郁的花生香气，每一口啊都可以吃到蜜花生与花生糖粉的联手晋级。当当当！除了吃冰之外，这里也有下午茶的选择。没有啦，我自己觉得它是下午茶，就是这个是秀麻吉，它跟这个红茶是一个 set， 但是我很想喝这个凤梨冰茶。这是店家自己熬的金钻凤梨，好好喝哦。它有着凤梨冰茶的外表，但是有着多多的香气，好神奇哦。好，接下来，吃个修麻吉也要用刀叉，觉得基隆人真是蛮懂得，来点生活仪式。这个修麻吉很酷哎，它是假日限定的，然后酷的不是修麻吉，是它的口味。当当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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椒盐口味，没吃过的还切不断。当，有点紧张哎，不知道是什么味道。好吃哎，好吃。它一开始那个辣出来的时候，你会觉得有点不习惯，为什么麻吉给我这个辣的味道？可是后来那个椒盐呢，就越嚼越香，而且它跟那个花生搭，我觉得很 OK， 因为它花生粉不是太甜的那种，它就是那个有花生的香气，所以它跟那个椒盐搭起来是很合的哎 ，OK 哎。我觉得这一整趟和平岛的小吃吃下来，就是从吉古拉、水饺、米苔目，然后到肉包，还有到冰店，就是不管它是传统的古早味，还是做一点创新啊，我觉得就是基隆人在吃的这方面真的是蛮用心的，很贴心的一个地方，很团结。如果你喜欢和平岛的话，就跟着我们脚步一起来吧，这几家都推荐可以吃。忘记告诉你们一件很重要的事情，礼拜二晚上9点半首播，不见不散。拜拜。每个地方都有它独特的故事，用他们的大自然和人文写自己的故事。到基隆旅行最适合用双脚慢慢行走探访。先来吃现烤出炉的吉古拉，搭配正滨渔港的缤纷美丽。踏上和平桥，见证阿根纳造船厂的历史痕迹。在和平岛的巷道间探索和平岛的味道，菜市场里最平时耐吃的米苔目黑白切，浓浓海味的青苔水饺，清凉消暑的石花冻，是爱和平岛的心意。返乡青年的圆梦包子，阿嬷时代的古早味剉冰，这就是和平岛值得细细品尝的好味道。